全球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大爱一千观》。我们常常跟别人要谈话的时候啊，美其名说是沟通啊，那常常都是我们在讲，别人在听啊。所以沟通到底要什么样才是沟通？有效的沟通，常常还是需要。这不要说是这个跟同事之间家庭之间也是一样啊，这常常都是非常需要的。意思是说，沟通最重要的是什么？第一个始于聆听啊，第二个沟通也始于分享啊。你有好的东西能够跟别人来分享的时候，你就免除了很多需要沟通的那些障碍啊。那接着需要真正沟通的时候，那达到的效果当然好。当然，聆听更是重要。我们这个近思语里面有告诉我们，用圆通的耳闻来吸收世间的善音你耳闻圆通，你要广听广开眼路，然后各种不同的一个声音，我们能够听到的时候，怎么去把它的一个善音再把它增强起来，发挥更大的一个效果，这是非常重要。我们其实耳朵的结构就很类似这样子耳朵这边外耳这个地方，我们是一个把声波收集的情形所以它为什么要长得那个样子？就是你可以想象，音波到这里来的时候，它会想办法让它往外耳道这个地方去，往外耳道这个地方去以后，到达这个耳膜这个地方来以后，就会跟中耳这三个听小骨来给它做一个结合。这三个听小骨结合以后，跟这个耳膜的一个联动做一个结合以后，它会把它放大，放大以后就经过这个到最后这个叫灯骨很像马灯的那个骨头到这个地方就跟我们的内耳这个地方做一些个联动。那这个联动的结果，它就会产生出震动出来，就会让这个内淋巴液在耳瓜这个地方产生震动出来。产生震动出来以后，它就会解读那个震动，然后经过这个第八对脑神经我们才有办法去把外面物理的这些声音转换成我们听得懂的神经的一个脉动所以你看看，这是非常了不起的一个结构然后再给大家一些数字来看，因为我们大概会看到的都是到耳瓜这个听到这个名词已经是很不错了。那大家可以看到，这个耳瓜的切面图是这样子这个内淋巴液是在这个地方流动的，所以这里面有一些很像毛发一样的细胞在内淋巴液流动的这个地方，它会去刺激它，意思是说流动的速率等等，它会刺激它。它有在靠近外侧的这样的一个毛发细胞，跟靠近内侧的内耳的毛发细胞，这个数字给大家看一下，外侧的是12000个一耳，内侧是3500个。这跟我们的视网膜，你看看上面的那个视锥细胞、视杆细胞是用千万来算的，或者是用亿来算的那个情形那是相差非常非常多。所以表示我们耳朵那确实它是比较脆弱的器官年龄大以后，它就有可能频率这个各方面这个听力会产生出问题所以现在年轻人又拼命的这个耳机使用的这个时刻又比较时间长的一个结果，对我们耳朵的伤害会很大的。你看它这个外侧的这个细胞，它最主要的一个目的就是让这样的一个脉动，它可以给它放大，这个低声量它可以跟它放大，然后再加上内侧的这个细胞，给它加在一起以后，再转换成神经的那样的一个讯息我们可以去读得懂。所以这个耳朵真的是非常非常精巧的一个结构一定要好好的爱惜它。所以画家里面要画耳朵，你看看用这样的一个方式，他当然不是为了画耳朵他把女性另外一个婉约风姿绰约的那一面让大家可以看得到。这个画家大家可以猜一下哪一国？肯定不是德国人德国画家，这是法国的画家，叫卡罗勒斯·杜兰这个法国的画家是这个可以看得到19世纪画家里面，他把女性你用头发、用衣服、用这样的脖子来呈现那一份的美这也是让人家非常佩服的一个画风那另外一位画家，这个其实是不知名的画家，只知道这是在德国一个地方叫施瓦本这个地方那么当时就有一些画家，他们好像类似一个工作室，共同的一个来主持这个工作室画出来的画像，就表示那个时代那个画家里面
这个呈现的，把那样的肖像画给大家看一下。所以大家看到这幅画，不晓得您看到什么东西啊？好，我们先从一个你比较不容易看到的地方给大家看起。这里，他手中拿着这样的一个花，在这样的一个位置啊，所以他不会莫名其妙拿一个什么喇叭花或者是什么牵牛花等等的一个情形啊，这拿的这个是勿忘我。所以花的语言呢，在画作里面也可以呈现。另外一个，我们可能也比较不容易看到的一个地方啊，你不知道您有没有看到，就是它的头巾上面有一只苍蝇啊，有一只苍蝇。所以在提醒我们，人世间的无常也好，岁月的无情也好，其实都要光鲜亮丽的背后要想起这些事情啊。另外一位德国的画家，大约同一个时代的，叫做卡罗克里瓦利这位画家，也是宗教画的一个成分啊，大家可以了解，这是圣母跟小耶稣基督啊。所以小耶稣基督手中所抱着这个东西啊，金丝雀。那金丝雀啊，这个鸟啊，这个看得不是很清楚，我们再放大给大家看一下。抱有一只鸟，没有办法展翅高飞啊，有一点痛苦的那个状况，来呈现这个耶稣基督为了这个人类啊所付出的种种。好，您看到的是这些，你有没有看到别的东西啊？有一只苍蝇，这么大只的苍蝇在这个位置啊，所以表示啊，很多画家他都是在的用特殊的一个东西，譬如说沙漏。提醒我们时间呐，头颅提醒我们生命的脆弱，用这样的一个苍蝇，也同样代表很多事情是会腐败的，会败坏掉的。这个生命也是会败坏掉。可是怎么样在这个败坏掉的过程里面，我们能够真正的把那个精粹精华还是能留得下来，这是非常重要。不过苍蝇啊，大家会想到就是跟传染有关系，因为它会去到处沾那样的一个感染。这个可能细菌造成我们吃进去以后，食物吃进去以后，造成病从口入的一个状况。不过有一些感染跟它局部的一个结构也是有密切的关系啊。譬如说我们这个鼻窦的位置，这是我们的头颅，不是正面，我们稍微有点仰角的时候，这样照过来的时候，可以把鼻窦看得更清楚。这个。这里不太对，这两边不太对称的一个状况。这是一个40岁的一个女性病人，她出现的一个症状就是头痛，然后这个两边呢，尤其是这个颞骨这个地方会痛以外，在前面这个地方啊，这个敲一敲也会有点不舒服的一个闷痛、压迫感会产生出来，还有咳嗽。这个症状，这些症状都跟鼻窦有关系啊。意思就是说，这个我们给它做横切面来看的时候，电脑断层可以看得到，这个是下颌骨的这个地方的一个鼻窦，这个里面你看正确的时候应该是黑色的那个情形啊。意思就是说，我们在这里做切面的时候，这个是鼻窦，正常是有空气啊，这个里面有一些分泌物跟化脓在这样的位置啊，所以那个地方整个撑大的一个结果，发炎在那个地方刺激的一个结果，你说会发高烧吗？如果已经变成慢性，未必会发高烧，就是这样子持续不断，然后咳嗽，然后因为它这个分泌物里面会刺激我们的喉咙啊，另外咳出来的痰也有些味道等等，这些都是让临床会去知道这个问题点是在这样的一个位置。这从正面来看的时候，这个鼻窦。尤其是下颌骨这个鼻窦，它上面的腮窦的这个地方啊，也是有同样的感染的一个状况，所以局部这个地方大家可以看到，所以这个临床的医师耳鼻喉科的医师啊，要知道里面的状况的时候，就会用内视镜进去啊，看到那个里面这个有很多化脓的一些组织啊，这个有一些需要清创的一个地方，他们会去做清创的一个动作，把里面有这样藏污纳垢的一些组织给它冻掉。再来就是它结构的一个问题，它本来开口只是在上面，能不能让它里面万一有蓄积那些这个污物的时候，排放比较容易啊，就必须要把这一块顺便给它清得更干净一点。这样里面万一有问题，它比较不会蓄积啊，不至于变成一个感染的一个来源了。所以头痛还是要请医师好好评估各种可能。感谢您收看。